主动，小声主动，小声主动，小声主动。小声现在还往别的地方走。他就只剩下凡还没出来。可能现在凡要过来。开始。好，我跟你们说，我是平民，看谁会走过来。讲。凡是杀手，凡是杀手，恐怖，好恐怖，恐怖。恐怖。好恐怖！他们家在哪里？好恐怖哦！谁有没有？凡是杀手，小时候汉尼伯语都被杀了，我不能说话。屁！下次。他刚讲了一声屁，对啊！我刚刚看到，我看到。凡呐，他在这边杀掉谢阳克，我杀掉你了！不要谈，不要谈 MVP， 你等下一定会第一个先被赶出去。我当第一个，为什么？你刚刚就一直踩床啊！刚刚谁被骂？没有人被骂。我要当你看，一个怎样的高效工作？一个。好，我是小叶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等一下。这个好夹吗？好夹，蛮好夹的。那个有线，你勾它线的。真的假的？对啦。这个吗？好，那我是小叶懒人，我先帮你夹。你先帮我拿着，我先帮你夹一波。夹一波。拿它。夹那个。对了。勾它就。加油！有两个角度。加油，给它夹下去。加油！加油！加油了，陈一凡。加油了！你优质节目啊！等下谁帮我拿？好的，换我了。阿拉真甜，我看哪个？那一颗，它夹得到吗？我咬你妹！快点啦，这个啦，那个夹。按了。呀，夹不到。拿另外一个，我换试试看。换我。那最后一个。我帮你去换30块。好，5个10块。你要给我。你是要帮我夹吗？是吧？你又没夹，你不是夹我玩具高手？但这个摆的位置跟上次不一样啊。好你妹！第三轮，加油！我夹这个要吗？好，夹下去，用力的给它夹下去。你夹小的看看。夹大的啦，夹大的。毛会不会夹？毛会不会夹？我帮你啦。不要了。各种，你看各种。毛不会夹。那个洞，最好那个小洞。对。那有洞，线的洞，你给它勾下去。对。大概这样。勾中心点这个地方吗？对。有种的话，你要勾这个地方，勾这个地方。这样子。对，勾。哦，差一点。哈，每次都差一点就要快多啦！这么快。这个是最后1轮哦。最后3轮好了。好啊。屁啦，你钱那么多。对啊，不如拿去买锅。过去一点。对，这个差不多这个位置。对，钱太多。哎，等一下，可以的，你可以吗？可以。OK。相信自己，相对自己成团。感谢。夹到啊！再见。操！好。来夹它。那么多钱，结果你给他送。差一点。有这样的？有啦。钱都给你多就好了。给我10块。那现在要拍片，拜拜。